到了，哎呀！你怎么对我没有这样过呢？我发现你对杨子就是没有没有，我走吧，我要有一种要当新娘的感觉。开始起范儿，来，一二三。啊，两位好！啊，你好，瑞哥。哎，小两口。没有没有，是我跟他。谢谢大家来到我们舒缓的婚礼。来，各位里边请，各位里边请。哇，哇，这个杨子穿这一套不错。他穿不起来。我拍戏经常有那种婚纱，全都穿得起来了。杨子应该是我们这里面最有代表性的。杨子结婚应该很美。哎，你到时候你会请我们吗？会啊，当然会。不想办得太大型，反正我觉得可能如果太多人在的话，你要顾虑很多，这边的亲戚怎么样，那边的亲戚怎么样，你就没有办法感受到那个婚礼的感受。如果只有你们两个，杨子握手，就哪怕你们拉着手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就会很浪漫。我马上回应你。我跟乃馨结婚就是我们两个人。好抠哦，好抠哦，都不请亲朋好友。变脸真快，国伦老师又中枪了，怎么会是下套？国伦哥，你怎么会是这样的一个人？你以为你作为一个有时代感的人，只有两个人浪漫去很 fashion 了吗？是抠门。被我被吓套了，又被吓套了，再也不说话了。说了这么多和结婚和婚纱有关的话题，我们今天到底要干什么？我觉得既然选择在这儿，那一定是说这个愿望跟这个婚纱店有关。我们先了解一下妈妈的牵挂啊，想看看儿子现在的近况，工作的状况到底怎么样。我觉得妈妈真的是一个很容易担心的妈妈。对，有没有可能孩子其实根本就不是老板，他又是不是在这家定制店里面打工？他有可能是经理吧，他然后跟妈妈讲自己在做老板。牵挂，我们有请妈妈。妈妈，妈妈，你好。来，开始坐，你坐，你坐。那能从妈妈上？因为我现在对这个儿子也特别的好奇，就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人？来，妈妈的牵挂。